各位老师，各位新老朋友，大家好！我们连着发布了4节实战课啊，说实战课其实也并不是很难，可能对于我们小白人的话有点难度。那么后台很多粉丝就留言说，能不能再继续教一些基础课？那么我们是钢笔工具是完全教完了啊，就是如果你学会的话，钢笔工具应该勾任何形，就是其他形状都已经没有任何问题了。那我们这节课讲一下这些巨型工具啊，包括这一整栏我们都要去讲。那么我们来画巨型工具，我们先是点住它，它的默认选项是巨型。这个时候我们有2种方式可以画这个形状啊。第一种方式，左键摁下去进行拖动，你看见没？这个时候就能拖出来一个啊，那么它就会呈现一个颜色。那么这个颜色由哪儿来？由这儿来的。但是你们的一般情况下，它是默认它是无啊。然后它是默认它的无，也就是内填中和描边它都是无。这个时候，你看我们第一种情况是不是左键进行拖动？第二种情况是单击一下，在整个一个页面里面、画板里面，只要一单击它就会出来。就是我们可以设计它的尺寸啊，这个尺寸是任意去设计，比如说10呀，然后50呀，哎，摁下回车它就出来了。但你发现，哎，刚才那个怎么没了？它不是没了，就是我们摁着 Ctrl 的键啊，这是个快捷方式，也就是瞬间转化成我们的选择工具啊。你去拖动它，这个时候它就出现了。为什么？因为它默认画出来的话，它是没有内填充和描边的。这个时候我们要给它一个描边，它就出来了啊。随便给一个值啊。那同样的道理也是，底下的话矩形，圆角矩形工具它也是这样的进行拖动就可以了啊。那么它圆的话，它也是啊。接下来是椭圆，一拖动的话会出现一个椭圆。那肯定也有粉丝问了啊，那我要一个正圆呢？对不对？那正圆的话其实也比较简单，你摁拖动的时候，你再摁着 Shift 的键，它就变成一个，你看见没？正方形，对吧？那么圆角的同样也是啊，拖动的时候摁着 Shift 的键变成一个正方形，圆角正方形，对吧？椭圆工具它也是啊，变成一个正圆啊，操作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啊。那么多边形呢，它有专门给我们设置的多边形啊，这个时候依然你单击一下它。哎，这个时候就可以直接调我们的多边形的半径以及边数啊。哎，我要好多边，对不对啊？这就好多边出来了。但如果说我们直接一拖动出来之后呢，我还想改变它的边数怎么办呢？啊，在我们的这个属性栏里面啊，找这样的一个属性，如果没有的话，你点击窗口，窗口里面一个属性啊，勾上它就出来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这个省略号打开啊，这块也可以去拖动它。也就是说，我们画好之后也可以进行拖动，或者在画之前也可以进行设置啊，包括这个转的这个角度度数，哎，都可以进行设置的。这都是操作起来比较方便的啊。然后这里面有很多参数，你可以自己先去考虑考虑。那这个参数的话，它是圆角参数，你看见没啊？那这我们就可以来设置它的这个圆角的一个度数啊。然后我先去掉。先去掉。那么同样的，我们画出来的这些个形状啊，都可以进行编辑的。那怎么样？现在我们选择用这个直接选择工具啊，在空白处，你就是因为它默认的话，4个点全部都是选中的，我们单击上一个点，这时候按下 Delete 键，你会发现就消失了。啊，这个时候完全又能转换成钢笔工具的使用方法。那我想多一个节点呢，我们可以点击一下这个增加锚点工具啊，我们在这个位置，哎，我们点一下，你看见没？它都会出现这个智能辅助线啊。那么单击出来之后，我们可以通过它直接选择工具啊，我们可以进行拖动啊，还是比较方便的。有时候我们的形状可能需要在正方形上面再多一些变化的话，那我们没有必要，你说我们一定要拿个钢笔工具，我们是不是去绘制一个正方形，对吧？然后你还可能绘制不好，那所以说这些图形的提供啊，就是方便我们去工作。OK，底下这个椭圆啊，还有一个星星，星星呢，我们画出来直接就是一个五角星啊。那么五角星画好之后，依然在我们的路径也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属性栏里面啊，依然可以去变动它。哎，包括这个里面这个角的度数呀，是多少度，对不对？哎，都可以进行编辑啊。还是就是用的多了，自然而然，一般情况下带描边的东西都会把这2个勾打上。为什么要打呢？这个我们课程也直接说过。如果说你不打的话啊，
我们既然是说到这里的，我们再去强调一下，如果你不打勾的话，你放大缩小，它依然就是放小的话，它会依然保持着原来的这样的一个尺寸啊。但如果你把勾打上的话，甭管放大缩小，它都会保持一定的比例啊，和它这个比例是成正比的。你看我们打上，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放小。你看见没？它会随着我们的物体去变化，你看这块的一个尺寸也发生了变化，对不对？一般做的图我们都需要把这两个勾打上，因为你勾不打的话，有可能我们做的时候是比较小的，这样的话有助于我们软件的运行，我们很多的电脑是配置是不达标的，对吧？做好图之后，我们再去放大放到原尺寸，这样的情况还是有很多的啊。那么对于这个五角星的话，你也可以在空白处单击一下，可以设置它的这个角的一个边数啊，也就点数啊，看你怎么理解都可以啊，这都无所谓。我们再单击一下确定，你看就出来了，对吧？那同样它依然也可以改变它这个度数啊。你看我们单击一下这个直接选择工具啊，我们可以去来控制它的这个角。这圆滑度也就是弧度吧还是很方便去使用的。其实这一块像跟 CDR 是有差不多，CDR 是点击着它这个节点直接进行拖动，而 AI 的话它多出来这样的一些个小圆点，对吧？所有的里面的形状，我一直觉得这个矩形工具和圆角矩形啊，其实你像这个矩形工具我们画出来之后，依然也可以给它拖动成为圆角矩形。只不过它既然多了一个这样的选项的话，我觉得也不错，对吧？描边粗细也可以在我们的这个属性栏里面进行改变包括这种水平翻转呀、垂直翻转呀，可以只要是它这个矢量的形，它都能翻转得了。所以这块的话，一般不用我们操太大的心那么这块是以中心轴为进行一个翻转一般工作上我们用的不太多这种角度的更换。那么再往下的话就是光晕的话，我们一般现在先用不到，基础课用不到，我们就先不说了。所以说要把这几个图形要用得很顺。那么我也提供了一些图形，你像这种的是圆，对吧？画一个圆，里面的基本上都是用我们的基础形状能画得出来的既然钢笔工具也教过了，对吧？这些图形都是可以画得出来的。可能稍微复杂一点的话，你像这个人的一个剪影是比较复杂的，提供了很多，也希望我们的同学看到这节课的时候，我们可以稍微的用这些图形去练练手，因为钢笔工具一会的话，我们所有的形都应该能绘制得出来。无非就是怎么一个路径裁切方法，对不对那么下节课我们会挑一些图标进行一下制作，好不好？来巩固一下我们这些个形状的学习。OK，那我们下节课再见。